只要左转没转到都会这样，全部都不顺了，很惨。之前那么惨起来的，全部都不顺。讲得好像我每天骑的上下学的路一样很熟。其实我不应该走北边的。对啊，想说你今天怎么走北边？走北边整个是不顺啊，然后左转绕下去南边，整个全部都不顺。